这个长得挺东西的小别致是毛丝鼠，不管是兔子出了轨，还是老鼠劈了腿，反正他的小日子过得相当美。当清晨的第一缕阳光透过薄雾照在他鬼迷日眼的脸庞上时，他便清楚地知道又多活了一天，这辈子也少了一天。所以毛丝鼠认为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可以不用就不用。而安迪斯珊瑚猫并不赞同这个观点，他喜欢用新鲜的肉类养胃，毛丝鼠正合他口味，他的捕猎成功率很高，没失败的时候都能成功。于是他逃他追，他插翅难飞，最终鼠鼠撤回了一门丧事，并向猫猫投来了鄙视的目光。而他的老表鼠兔过得则相当苦，鼠兔又被称为草原大米饭，不管谁来都可以干。正所谓夏天不囤粮，冬天没命扛。他每天来回奔波于洞穴和草地之间，想着只要努力就能过个好冬天。可邻居常有，好邻居不常有，他越努力，邻居就越省时省力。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知其不可奈何，而安之若